大家好，我是孔随常。在多变的时代中，拥有通权达变的能力很重要。若是遇到事情，只用单一的思维模式解决问题，就会如同巴菲特的伙伴查理·蒙格说的，在手里拿着铁锤的人眼中，世界就像一根钉子。反观孔子，正是一位通权达变、无可无不可的人物，甚至呆板、不知变通的学生，也能在孔子的调教下，学会判断与应变。其中的代表人物是高才。高才，姓高，名才，字子高。《论语》上记载，高才是愚直之人，经过学习，最后也知道变通。怎么证明呢？高才在魏国当士师时，魏国发生内乱，逃难期间，高才在都城与子路不期而遇。高才告诉子路，魏国的内乱很可怕，不要进去。可惜子路不听劝，最后高才往外跑，子路往内冲，高才保全了性命，而子路在内乱中不幸地失去了性命。关于高才的事迹，我们请唐老师详细解说。繁星闪耀，孔门座下的贤者。我们这一集所举的精英呢，是七十二贤中的高才。那《论语》谈到他，虽然只有两章，而且都在先进篇，其中一章啊，是老师评论这位学生的高才是愚直之人。什么叫愚直之人呢？就是不知道变通。那么另外一章啊，是子路推荐高才这位师弟啊，去季孙大夫的封地费邑去做县官。孔子不同意。高才是一个什么样的人物呢？身材矮小，而且有先天上的障碍，可是不妨碍他人格特质的培养。后来高才啊是学有所成，那以及在为政上他很有成就，他是优等的进入孔门，成为高祖，成为七十二贤，反而超越他身材短小以及愚直的障碍。高才姓高，名才，字子高，他是魏国人，有人说他是齐国人。他小孔子30岁。那高才的身材较为矮小，史记说他不满五尺，受学于孔子。孔子认为愚直，可是他虽然愚直呆板啊，他人品不错。他人品怎么不错呢？在孔子家里面说啊，践踏人影啊，不会伤害人。但高才不去踏人家的影子，那是一种对人的恭敬。而且蛰伏的昆虫啊，在春天起来的时候啊，他也不会去伤害他们，那也是一种爱物的情怀，所谓其蛰不杀。那花木刚刚成长的发芽，他也不会去采蛰，叫做方长不蛰，那也是一种对生命对成长的一种尊重。另外，高才在父母亲丧事的时候啊，他常常悲戚到双眼流血，而且没有欢喜的样子，那是一种对父母亲的哀思。上面显示的高才这些行为啊，或许过为愚直啊，有时候反而会招致嘲笑。孔子也说啊，才也愚，不过有些愚啊，反而是其愚不可及也，就是那个愚啊，你有时候达不到。那是另外一种成长的意境。在孔子家里面说啊，高才自从见到孔子，他进门出门啊，从来没有违反礼节。高才的这些诚意啊，是一般人难以做到的。春天不杀生，它是一种遵从做人的道理。那不折断啊正在生长的树木啊，那是一种推己及物的仁爱。这像陈汤王一样，他很谦恭，又能推己及人，所以威望啊天天的升高。那上面说到高才对于德行的坚持啊，
你从某一个面向是愚子，他的这种坚持啊，有时候是令人敬佩的。这种人呢、啊，往往对于善业的承担，他会是有始有终，一般人可能难以企及。当孔子的弟子子路在季孙大夫家当家宰的时候，他想推荐高才去做废邑的县令，可是孔子主张啊，学而优则仕，就是你要学有所成，你再去做官。高才可能当时啊年轻，学还没有成就，派他去做废邑的县宰，孔子认为这无疑是伤害高才的哈。可是鲁国当时有不少的为官者，并没有很好的学问，因此子路啊认为让高才去做废邑的县宰啊，那是没问题的。那治民就是管理老百姓，他本身的就可以慢慢学啊，何必一定要读书以后才为政呢？孔子就这个事情呢来责备子路的强辩，毕竟呢、啊、为政者要有足够的学养内涵，他才能够利民，这也是不争的事实。否则把人民当白老鼠啊，那一定有害于民，当然这也会伤害到自己。孔子的这个见地啊，如同郑国当时的执政大夫子产，他也不赞成另外一个执政大夫子皮。子皮他干嘛呢？他想让一个叫以和的这样的年轻人啊来当县令。子皮和子路啊看法都一样，年轻人可以借着从政的机会来历练。可是子产跟孔子一样的认为，政治是管理人民，责任重大，不应该边学边累积经验，应该是学而优则仕，学养有所成再来做官，像子游、子夏、子建，虽然他们都是年轻从政，可是关键他们都有这个学养。否则就像不能操刀的人、啊、你却让他拿刀子来割物啊，不但伤人，有时候会伤到自己，好像剃头一样啊。你不会操刀，你剃头，你一定伤害到别人。那后来呢，高才跟着孔子周游列国，最后到了魏国。孔子那时候大概六十几岁了，高才也是三十岁左右的年轻人。他跟着孔子周游列国，有着多见多闻的经验阅历。高才能够在魏国做官，还有呢跟子路啊同为魏国宰相孔亏大夫的家臣。高才跟子路啊当时遇到了魏国的内乱，高才选择出亡，哈哈，为什么呢？因为魏国那时候在外面的世子蒯聩要回来跟他的儿子蒯哲争国位，这个情况说不清楚，因为魏国世子蒯聩他没有被废，蒯哲呢已经被拥立成国君，没有办法解决这样的问题。那子路以识人之路忠人之事啊，当然要赴国难。可是高才认为啊，这是魏国国君父子争国，我跟子路啊，我们都是孔亏大夫的家臣，没有参与魏国的大政，不需要赴国难。所以高才啊就离开了魏国。虽然子路跟高才的行为都合意的，子路去赴死，高才去脱困啊，但是高才更是合乎大义的。可见透过学习跟历练啊，高才也不是愚子之人了。这一件事情呢、啊、在左传鲁哀公十五年，孔子听到的魏国的内乱说啊，高才会回来，子路会赴死。果然啊，情况发生像孔子的预判。可见弟子们对事情的看法，老师孔子都了然于心。那话说魏国的内乱，高才出往跑到魏国城门的时候，当时城门已经关了，后面有人在追兵来捉拿高才。在危急的时候，高才竟然发现守城门的人啊，是以前他在魏国当士师啊，他犯了刑罚，高才把他的脚砍断，这下子惨了、啊，叫做屋漏偏逢连夜雨啊，高才是死定了。可是高才为什么会砍掉他的脚呢？这个人犯了刑案，高才是依法办理。这位守城的人一看竟然是高才，这时候抓他真是报仇最好的时机，不但没有借机抓他，他反而告诉高才说啊，城墙另外一边呢有一个缺口，可以从那个缺口跳出去。
高才回答说，哦，君子不会逾越围墙的，不做这种小偷的行为。那守城门停了一下，想了一想说，啊，有了，在另外一边城门有个小洞，高才你可以爬出城外。高才也回答，哎，君子从来不会从洞里面钻出去的，像那些贼寇一样。看官看到这里，高才那个愚子的形象是不是很鲜明的？在这个情况下，他还比较变通。眼看追捕的人就要到了，守城的人危急之下，看了左右，赶紧的告诉高才说：“快点，快点，这里有一间房子，先生你或许可以先尝一下。”于是高才就先躲进了房子里。过了不久啊，追捕的人搜索不到什么走漏，高才也得到安全了。正当高才准备要离开的时候，心中感谢守城人，可是又疑惑，对他说道：“哎，我不能违背法令，我亲自下令砍掉你的脚。哎，如今我在危难之中，正好是你报仇的好时机。你为什么三番两次的找机会让我逃走？这是为什么呢？”守城人说：“啊，砍了我的脚是我犯了罪，这是无可奈何的。那时候你按法令来治我的罪啊，但你还是希望我有机会得到幸免。我知道案情已经被查明了，罪行也被判断了。”可是等到要宣判罪名的时候，你那个忧愁的样子都显现在脸上，我是看在眼里的。难道你对我有什么偏爱吗？上天呢，诞生了一个有道德、有修养的人，本来就应该如此。虽然你对我没有什么关系，可是你却有这种悲悯的情怀，这就是我敬重你的原因。孔子听了这个事啊，不免赞叹地说：“哦，高才真善于做官，同样是执行法令。”但是想着仁爱宽恕就可以树立恩德，如果是严酷暴虐，那就要结成仇怨了。秉公办事到底是仁爱存心还是冷酷无情？大家做官的得参考高才的做法。高才脱离了魏国内乱之后啊，回到了鲁国，那在孟孙大夫的封地啊城这个地方当县令。据说高才准备在城上任的时候啊，城这个地方啊有一个不愿意为他哥哥服丧服的人，一听到高才要来城当县令的时候啊，就很快的去服丧。城邑的人啊还因此做了这首歌来讽刺这个人，根本就是为了高才来服丧的。高才在城邑啊施行善政，因而高才的妻子过世的时候，读书人跟人民来送葬的人数很多，来往的车啊把道路两边的那种田禾那种苗架啊都伤害了，有的人认为应该补偿。但高才说啊，孟孙大夫也没有因为这件事情怪我，朋友也没有因为这件事情而离弃我，因为我是县城的长官，能有善政，送葬的人数众多，才会造成这样的伤害。如果我提出补偿，形同出钱买路送葬，如果形成风气，以后有伤的人啊，都要花钱买路送葬，这个没钱的人呢，就没有办法为亲人送葬。从这件事情可以见啊，高才不是只会一昧的私会的给老百姓的这种愚子者，而是在不断的学习跟师友的熏陶之下，他反而在这件事情上他有另外不同的见识。那高才除了在孟孙大夫的封地城这个地方当县令以外，还有一段有趣的外交经历。他曾经陪着鲁军啊，就是鲁哀公啊，跟其后会盟于蒙。当时孟武伯啊担任宾相，孟武伯啊是孟西子的儿子啊，继任成为这个上卿大夫。那古时候诸侯订立盟约啊，要割牛耳，要歃血，有主盟国代表拿着盛牛耳的盘子，所以称主盟国为执牛耳。那后子人呢、啊，在某方面具领导的地位啊，都叫做子牛耳。比如说啊，这个人研究成果啊，在诗学上很有成就，那么就说他是在诗学上子牛耳。那这时候孟武伯问高才啊，哎，诸侯结盟啊，谁来担任子牛耳这一个职位呢？高才说，历史上是没有一定的案例的，例如陈演之盟，那由吴公子姑巢子牛耳。吴公子姑巢就是吴王夫差的儿子，
那紫牛耳这个时候是大国了，可是在发扬之猛啊，则是魏大夫石颓紫牛耳，这时候魏国大夫来紫牛耳，可是紫者为小国，可见紫牛耳跟大国小国是无关的。那孟武伯说，哦，那这次就该我紫牛耳了。那陈演之盟啊，在左传里面并没有说得清楚，发扬之盟啊，乃鲁国、宋国、魏国三国结盟，那魏侯不是盟主，可是却由魏大夫石魁来执牛耳。那这一次盟之盟啊，就是在盟这个地方的诸侯会盟，齐国大，鲁国小，齐国应该是盟主，鲁国大夫孟武伯理所当然为了主盟者执牛耳了。诸侯国在会盟当中啊，国家强弱的大小是用歃血为盟的先后来体现，那称霸诸侯的盟主当然首先要歃血。紫牛耳只是为了盟主的服务，他是主盟而不是盟主。从高才的事例可知啊，人的命运是可以脱困的。高才的先天不足，比如说身高矮，还有鱼子这些的缺失啊，其实都可以从后天的学习，还有良师益友的调教，重新塑造一个自我来走向时代。下一集啊，我们将播出公西华，这也跟子贡一样啊，是具有外交的常才，熟悉于外交的礼仪。孔子说啊，公西华是一个什么人呢？是一个多国会盟啊，他可以主持会盟典礼的人才。他是精通于夏商周祭祀大典的精英。孔子过世的祭祀大典呢、啊，也是公西华主持。那公西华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物呢？为什么年纪轻轻啊就有这种能耐？孔门中啊真的是卧虎藏龙。那我们抱着好奇心啊，我们下一集再来探索吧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集再会。